么请大家跟随我们的贵宾朋友们下午11点到下午1点半，宜兰的万人照相台领台表演，它还有黄俊雄跟小戏院掌中剧团的演出。等这样的时阵，我们会进行微软仪式，还有戏院祝祷的法会。那么邀请大家，我们现场的公庙代表朋友们，在下午1点半的时候，请大家再回到了我们现在的舞台区，好，舞台区来进行就座，进行稍后的活动仪式代表部分。那么再次提醒大家，也恭请大家几个地区的用餐部分，请大家特别留心注意一下。那么我们稍后会引导大家往我们的现场用餐区来移动，请大家跟随我们的现场服务人员，好来做现场的移动。那么再次的欢迎大家，也感谢大家。稍后呢，在我们的活动现场就会有相关的领袍跟相关的义阵演出，也欢迎大家一起来共同欣赏。这个太阳在下一道啊。好，同时呢，大会也在这里做个报告，也邀请到我们现场的朋友们，如果呢您在活动会场有捡到任何东西的话，有笔条的话，麻烦大家好把它捡到的东西不见，那么请转往到我们的本馆的舞台，交给我们工作人员来代行处理就好了哈。也再次的感谢大家帮忙配合一下，因为可能在现场人多有时候我们东西会忘掉哈。那么在这里呢，也提醒大家这项的活动，11点开始到下午1点半11点到下午1点半的时阵咱的现场万人照相台呢领台表演那么两旁呢还有黄俊雄以及小金园掌中剧团的演出。那么请大家对他开始进行了好，那么现场朋友们，我们再次热情掌声来欢迎黄俊雄布袋戏以及小金园掌中剧团的精彩演出，大家谢谢各位。